秋天干燥，孩子容易上火，所以我每周都会炖这个汤给孩子喝。汤鲜味美，营养满满，做法也非常的简单。首先把萝卜削皮，削下来的皮不要丢，一会有用。然后把萝卜切成丝，再切成片。锅中油热，下入家里的鸡蛋，开中小火煎至两面金黄，再根据你嘴巴的大小切成块。砂锅油热，下入葱姜蒜，先把它的香味炒出来，再放入白萝卜丝翻炒至断生。接着下入煎好的鸡蛋，再倒入99度的开水，扣上盖子炖5分钟。这时候我们来泡点宝宝裙带菜，每次只要一点点就能泡发一大碗，它的含钙量非常的丰富，平时不爱喝牛奶的小朋友可以多吃点它。接着下入裙带菜，调味只需加点盐，撒上葱花和枸杞就可以开喝了。这样炖的裙带白玉汤，汤鲜味美又营养，家里有孩子的一定要安排起来试试。